ังทินสอยลินดินยัดยีบลินสว่ากอกสอยลอยทินสอยฟุ้นยีชำหอสอยเมกสอยฟุ้นยีชำหอสอยเมก这条江河自干入月蜿蜒拦流，它是岭南大地的母亲河东江。千百年来，雄浑磅礴的江水与周边的土地水乳交融，将中原、客家、王府、潮汕等五彩缤纷的民俗传统一一收纳囊中。它们共同组成了以广东惠州为中心的东江民俗文化。而在历史的长河中，最有名的东江民俗推广大使正是北宋大文豪苏东坡。几乎每一位中国人一生当中至少有一次与他相遇，而东江的民俗风物里更是写满了他的故事。我是曾小敏，东江流域的人是怎样与他相遇的啦？东江呢，其实是一个水下博物馆，我们管理的产品呢，大多数是从中打捞起来的。就好像这一个青釉酒壶，它产自于宋代，它的底部呢是一个很特别的镂空设计，可以用来倒酒，也可以用来温酒和煮酒。可以想象那个年代的人们就是在那种煮酒烧红叶很惬意的画面。黄凯岩与苏东坡相遇在这把酒壶里，这把东江流域出土的宋朝酒壶，诉说着近千年前岭南民间酒局热闹的日日夜夜。那时惠州地处岭外，瘴毒蔓延，民间只有酿酒饮酒驱除瘴毒。在千年前的酒局中，不光有样式齐全的精致的酒杯，还有宋词散曲的即兴演出，人们一边品酒一边交流，推杯提盏间让东江的酒一醉就是近千年。宋词配上佳酿，酒的本身更承载着东江舌尖上的大文化，色泽如玉，芬芳醇厚，这是苏东坡诗文中的罗浮春。而罗浮春的酿造正是他从当时惠州的客家糯米酒中偷师而来。作为惠州客家糯米酒的传承人，钟新宁在酿造近千年历史的客家糯米酒时，至今仍遵循传统的古法技艺。除了选米、号量、出蒸、拌曲、陈酿一壶甘醇的糯米酒，还要在燃有暗火的火堆中制出香郁味醇。千百年后的今天，它依旧飘香十里。入口很纯，对，甜甜的，对，好好喝，很顺口。陈锦瑜与苏东坡相遇在这顶客家凉帽里，经编剪扎折等20多道工序，这顶帽子才算制作而成。没错，相传这顶客家凉帽正是时尚嗅觉灵敏的苏东坡为不让爱妾王昭云遭受日晒之苦所设计。现在这种帽子就是它的大小款式是不是基本上差不多，这个算不算是常用的一个大小？对，这是正常的尺寸。其实我觉得黑色也挺有神秘感的，但是不同的颜色可以配搭不同的衣服。
色、嗯、黑色它传统是几百年都不变的、嗯现在彩色呢就针对一些舞台上的表演啊，一些穿汉服的小姐姐们喜欢配他们的汉服定制的颜色。我试一下。哎，好。为适应女子发髻，梁帽中开一孔，后因遮脸较长，后人还将它改短。客家妇女自此摒弃女人不抛头露面的古中原遗风。时至今天，爆款的梳工笠已经流传了整整近千年，在东江流域这片秀场里，时尚杂志都应该还它一个封面。王汉池与苏东坡相遇在定格的农耕生活里，你眼前的这些梵高的浓烈色彩，毕加索的奔放线条与莫奈的和谐光影，都来自惠州传统民俗艺术龙门龙吟画。它承载着这片土地的农耕记忆，让田野山间长出一座民间卢浮宫。农民画最大的特点就是爬装变形，也有铜镜般的感觉，想怎么样画就怎么样画。另外就是我们农民画呢，就是吸收那个民间的气秀啊、剪辑啊、木雕啊，把它原来的民间图案融入在农民画来。其实我觉得我们中国戏曲也是来自于民间，也是很接地气的。只是它的色彩，我觉得跟农民画那种浓烈感、生活感很接近。这些源自田间地头的艺术作品，还曾经到过瑞典、挪威、日本、美国、加拿大等国家展出，积累了不少海外的粉丝。而这一切的成就，离不开这片民俗多彩、朴而劲古的土地的培育，更离不开代代相传的农耕生活。作为一名穿越千年的创客，苏东坡曾将中原流行的插秧工具秧马引入惠州，为惠州农耕生产变迁留下了一抹浓重的色彩。兼容共生的东江民俗将不同民族、不同背景的人凝聚在此，留下了千年来经久不衰的民间文化遗韵。一代代东江人更在乐观包容的东坡精神鼓舞下，从古人眼中的蛮荒之地开辟一座座半城山水的诗意之城。他们共同构成的这条江，忘不掉抹不去的人文气质，更永久地伫立在这里，化作了守护这座城市的生生不息的力量。